诸位法师，诸位同学，大家好。今天中午啊，这个地方播放了山西小院的光碟，总共啊，它是有六片啊。那么我想今天只放了两片，报道啊，在山西就是最近发生的一些事情啊，就是用诵经念佛的方法了，治好了很多疑难杂症啊。那么最年轻的呢，是几岁的小朋友，到九十岁的老人啊，所以大家感觉的这是很不可思议的一桩事情啊。为什么他不看医生不吃药啊，用念佛的方法会能把病念好？这个节目的制作人是个很年轻的啊，听说学佛才一年啊，他看到这个奇迹非常感动。虽然学佛不久啊，他在北京跟我们一些老同修们呢都很熟悉，常常在一起，所以就打听到我的这个讯息啊，希望我呢给这个单元呢说几句话啊。那么他们第一次是做了六千片，这六千片很快啊就通通是借缘，它不是买卖的啊，就送完了。那么现在要做这个第二批啊，希望把这个就是我写的这篇文字啊，可能他们要放在光碟上，所以我就想我们利用这个时间呢跟诸位啊做个介绍啊。题目是真学佛真受用啊。那么山西小院的寺原理就是心先识变啊，这个一定要知道。佛在华严经上告诉我们，宇宙万物从哪里来的啊？唯心所现，唯识所变啊。心是真心，识是什么呢？妄想分别执着啊，就是我们今天讲的念头啊。心现法界，十法界一真庄严的心现了。为什么会这么多差别呢？识变的啊，就是个人这个念头别业，个别大家一起这个念头呢，这共业啊，所以共业所感啊，这个道理不能不懂啊。感应啊，这个念佛诵经把病治好了啊，这是事实。那么我看这个片子也没有看完，我看了三片啊，都是这些病人自己口述他们的效果啊。念佛的时间也不是太长啊，居然这个病啊没有了，而且他不再犯了啊，这是非常难得，他不是一个暂时的啊，他不再犯了啊，这个两三年都没有再犯过了啊。
那么感应呢，就是大乘经上常讲的一切法从心想生。每一天念经念佛，那个心想佛想经想菩萨啊，所以我们最近读的这个静心品，静心品一开端，文殊菩萨有一句最重要的开始：若诸菩萨善用其心啊，则能成就一切圣妙功德啊。圣是殊胜的，妙是微妙啊啊。那么像他这种病，这是许多得癌症啊，医生都放弃治疗，说他的寿命只有3个月了。他这个念佛念经啊，就把病念好了，再到的检查就没有了啊。这个医院感觉的是不可思议的事情啊，这圣妙功德了，殊胜微妙啊。那这真的不是假的，这些人是来做证的啊，给这个学佛的人做证明啊，啊，一点都不假。这什么道理呢？就是佛常常讲，一切法从心想生，心善、念善、行善，啊，这些人通通都吃常素了，不再杀生了，那不再吃肉了，啊，所以有这样殊胜的感应，啊，所以这个，啊。这个最甚妙的心想，想佛，想菩萨，啊，佛是信的，这个一定要懂；菩萨是修的，啊，我们在讲习里头常讲啊，啊，佛这么多，菩萨也那么多，不是多神教啊，啊，信具足。万德万能呐！啊，修德是84000法门、无量法门的修德了。啊，你天天想的信德修德，那这是最殊胜的思想，啊，这是佛菩萨的思想，啊，所以心想是感，他现的相，那病好了，这是因。感应道教啊，啊，那么心想爱，心想感恩。我们在日本江本胜博士水试验里面得到科学的证明，啊，用科学的方法啊来做实验来做证明，啊，这一杯水。啊，我心里面充满了爱心对他，啊，我喜欢你，我爱你。这个水结晶放在显微镜下面来看，是最美好的结晶。啊，这个图案我们有，啊，可惜今天我们准备的时间不充分，没有能够把它在电视里面放出来给大家看。啊，非常之美。如果我们的恶念，啊，我讨厌你，我恨你，那个反应的图案就非常难看。水，注意要知道，它是矿物啊，啊，它不是动物，它也不是植物啊，矿物。啊，从这个实验里面呢，我们就很清楚明白了，一切万物啊，心性识变的，这个心就是性的，就是真如本性啊。那么大乘教里面给我们讲，自信，啊，我们每个人的自信就是本性，本性具有见闻觉知。本性具足了色声香味，啊，这个是不生不灭的，
啊，既然一切万法是心现识变，啊，水是心现识变的，水当然有见闻觉知，啊，所以你写字给他看，他会看；你说话给他听，他会听，他会听音乐，他懂得人的意思。啊，随着外面的境界，他有反应，就是色声香味的反应。但是今天科学只能够把色相看到了，啊，声香味呀，还没有办法测验到。啊，所以我跟江本博士见面的时候，我就告诉他，还有声香味，你要继续努力。啊，能把声香味再测出来是，那就高明了。啊，见闻觉知那也已经测验出来了，它确实能看。水如是啊，每一桩这个事情，通通都是这样。啊，你说砖头、瓦块、泥沙，没有一样不具足见闻觉知，没有一样啊不具足色声香味。那么回过头来看我们自己身体每一个细胞啊，甚至每一根毛发，通通都具足见闻觉知色声香味，跟水没有两样啊。那我们起一个善念呢，我们全身这个细胞啊都非常之美啊，都非常完善，那身体不就健康了吗？啊，你常常起恶念的话呢，那你就很糟糕，你的身体就很差。为什么？你全身的细胞就都变坏了啊，全身这毛发也变坏了，你怎么会不生病啊？你要问的什么道理这个感应这么好的，就这个道理啊。你的念头善，你的心善，你的行为善啊，你的思想善，言行善，把你整个身体的这个病毒啊，通通都化解掉了，通通都恢复到正常了，这就是最健康的了。原理在此地啊，并不奇怪呀。啊，所以从这个科学实验的时候，那得到了真正的证明。那么现在有这么多人自己在实验，啊，那我们从他身体上呢看到了。所以身体的健康需不需要补东西？不要啊，补都有副作用啊，决定不能吃啊！啊，最善的心就是最善的补品，无上的补品啊，没有比这个更好的了，一点副作用都没有啊！所以你身体永远健康啊，永远长寿啊，不会衰老啊！用这个来养生，你说多么自然啊，多么的方便啊。江本博士今年好像大概66、67岁的样子啊，前年我跟他见面65岁，两年了，应该67岁啊。他身体不如我啊，站在一起的时候他比我老很多啊，所以我们一见面他就问我，他法师你是怎么保养的啊？我说很简单的，就是你这个实验的结论，我就用那个保养。实验结论是什么？哎，爱感恩呢。我说我做到了，你没做到啊，你虽然实验出来你没做到啊。我说我生活在感恩的世界啊，生活在爱的世界啊，这个佛法讲慈悲呀，啊，世间人讲爱呀，啊，那么佛法为什么叫慈悲不叫爱呢？爱里头有感情，还是有渣子掺杂在这，不干净。慈悲里头是智慧，没有感情，啊，所以慈悲是不带感情，没有这个啰嗦的那个爱，那叫慈悲。啊，所以大慈悲心呢，感恩的心呢，那身体怎么会不好呢？啊，
那我这个身体不好，你这个试验就不灵了。啊，就是这么一个道理。啊，所以有了毛病，你就真正懂这个道理，你就想着自己来调理，啊，不需要找医生，也不需要任何药物。啊，日常的生活清淡就好。啊，那我奉劝诸位的时候，现在的肉吃不得了。现在的肉都有病毒，严重的病毒啊，那是最不健康的饮食啊。所以就素食，现在素食也比不上从前素食那么样的健康啊。为什么呢？素食菜里头有化肥，有农药啊，米里头我听说有化石粉啊，那个米看起来很漂亮啊，所以都经过这个化学加工啊。那么当然最好的方法自己种菜嘛。当然在香港呢，这是问题就严重了啊。所以这次你们我们这个澳洲啊，这个韩馆长往生九周年纪念啊，这个香港同修学了不少。我都请他了，到我们山上我居住的那个大菜园去看看。啊，你看我们住在那个环境，啊，我住的那个环境，要和香港这个土地怎么算法了？28个阴谋，一个阴谋4万尺，啊，100多万尺。啊，100多万尺，啊，你看我们2栋房子，啊，10个房间，4个大厅，啊，那么大的一个范围，我买的时候大概和美金60多万，啊，在香港大概就买这么一层的，啊，我在那买那么大，啊，所以那么大的地呢，我们就做大菜园。啊，你看我们种的那些菜，这一次去参加我们的会员，将近1000人呢。蔬菜都是自己种的。啊，平常我们这个菜可以供养300人，你们去了，哎，菜园大丰收，这都是感应，不可思议，大丰收。啊，所以你们在那几天的时候，我们这个菜园的菜可以供养大家。自己种菜，没有化肥，没有农药，啊，所以那个菜，而且呢，我们的菜园呢放佛号，哎，所以菜都听这个佛号的声音，你晓得这感应吗？啊，就跟那个香门上对流水试验一样嘛，是啊，我们用佛号来让他听，所以那个菜就长得特别好。啊，这个气候也配合，啊，真的是风调雨顺的，啊，这大家的善心，1000多人都是善心善意，啊，感应不可思议啊！啊，所以爱跟感恩，体就是心的，啊，那我们想爱想感恩呢，这是修德啊，信德跟修德相应啊，啊，那么这个现象它就现前嘛。如果心想三毒，这现在这个社会人太多了，想什么贪啊，贪嗔痴啊，心想这个东西啊，那个麻烦就大了啊。反应现象是最丑陋的，而且是剧毒祸害啊，这就是从试验上看出来的，啊，水试验接近就看出来的，啊，心不善的，你对着那个水反应非常难看，啊。那么如果说是大多数人，啊，众多人的不善，啊，现在这个社会就是这样的，哪个没有贪心？贪财、贪
贪色、贪名、贪利，学佛还贪佛法，你糟糕不糟糕？贪佛法不行啊！那为什么呢？佛是叫你把贪心换掉啊，换成爱心啊，不是叫你换对象啊。那我贪名闻利养不贪了，我现在贪佛法，那你贪心还在啊，那贪心那个捷径还是不好啊，他不是讲对象啊，对象换了就好了，不见得啊，所以要换心呢、啊、这个重要啊。所以如果心行不善啊，那感召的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个地球啊，现在地球出了问题啊，非常严重啊。前天我看到一个报告，水资源缺乏啊，就是是全球的淡水啊，他举出了500条大河啊，这世界上著名大河，像中国的黄河、长江，啊，有一半呢现在缺水，河快要干了，啊，还有这个工业的染污，有很多这个水呀、啊，不能吃了，有毒，而且呢不能用作灌溉用，这个事情麻烦，啊，人口不断的上升，在增加，啊。这个饮水的资源呢，一天一天的减少，这个事情将来人会渴死，会饿死啊！所以我们一定要珍惜用水，决定不可以浪费用水啊！饮食都要珍惜，不可以浪费啊！这个平常我们自己养成好习惯啊，在这个时代里，这是共业所感，敌不过共业，不要紧啊！人哪有不死的呢？不要忌讳呀、啊，这个死亡，死了之后有好地方去啊，这就好啊！啊，死了以后不可以堕三途啊，啊，那就错了啊！所以我们要有心理上准备，我们要到极乐世界去，至少我们也要到天堂去。啊，我们不可以堕三恶道啊，那不堕三恶道呢，贪嗔痴慢一定要把它断掉啊。所以平常无论对什么样的人，先学着不要生气，不要发脾气啊。为什么呢？生气全身的细胞都变成很难看啊，这个是谁伤害啊？别人未必伤害别人，首先自己上了大害啊，你全身细胞变成不好的时候，那就里头充满了毒素啊，外面要是有细菌感染的时候，你就很容易得病啊。如果你身体很健康，外面这个细菌是不容易感染啊。慈悲能解毒啊，用慈悲心解毒比什么都好。所以一定要信啊，要懂这个道理啊。所以这个江本博士水实验的这个我们有一个光碟了，这两天要多放给大家看看啊。你看看那个善念跟恶念呢，差别太大了啊。所以我们要学着在日常生活当中学着什么都看得惯啊，不要去计较啊，这个好那个坏，结果最后是害了自己，啊，没有害别人，害了自己，啊，什么都好，啊，样样都好，这才真正懂得自爱呀，啊，自己爱护自己的身心健康啊。啊，那么众多人就叫共业，啊，那香港诸位都知道的。杀业太重啊！你看这个哪一条街上没有海鲜馆？都是吃活的，这还得了吗？
啊，我们天天在这里念佛诵经，把这个恶业给它冲淡了。像他那边是我们是，我们是善的，啊，善两个业冲淡的时候，啊，把他这个恶业这个业感呢，能降低呀，啊，确实有这个作用。啊，我们的一念善心，啊，千万不要以为这是小善，一念善心呢，周边法界呀。一个恶念呢，也是周边法界。啊，现在科学只知道这个波，啊，现在波动的世界，大家都讲波动，啊，讲光波、电磁波，啊，哪一样的波都比不上思想波，就是我们起心动念，起心动念这个波啊，是刹那之间周边法界，啊。电磁波跟光波速度没这么快，啊，一秒钟才30万公里，啊，我们念头一起就周边法界，啊，所以这个才是宇宙之间最强的这个频率，啊，我们起心动念，所有一切万物都有感应。无论是缘境啊，不会说境的感应强，缘的感应弱啊，那是物理上的波有这个现象，心理的都波没这个现象啊，这个理事实都要清楚，都要明了啊，那就是不可以说我们一个善念呢，没有好处，一个恶念也没有关系，那你就想错了，啊，你完全不了解事实真相，啊，任何一个念头里说都是周边法界，啊，超越了时间，超越空间，啊，所以大众的不善是共业，啊，不善呢，这个世界就变成。恶鬼出生地狱，啊，三途地狱，恶相现前呐，啊，三途的恶相就在眼前呐，啊，你细心去观察，现在有很多人，他像个人样子吗？真的，有人像出生，有人像恶鬼，有人像地狱。啊，所以你细心观察了，你就看到很可怕的现象就在眼前。啊，那么这种祸害非常之多，啊，这个社会上许许多多，啊，诱人做不善的这种行业，造的也重啊。啊，香港也曾经发生很多这些事情啊，所以大家麻木了，不知道警觉。啊，我们这个协会成立不久的时候，在那个时候有一个影剧界的一个演员叫施施，啊，他那个时候也是。我们这个协会里面的董事啊，以后他离开了，他告诉我啊，他们拍摄这个影片的时候确实见到啊鬼道众生啊地狱道众生接触了过啊，说这一般同这个同仁半夜去拍摄这个夜景，啊，拍完之后呢，看到那里有个小村庄，里面有小店卖东西吃的，啊，大伙儿一起去吃东西，
啊，到第二天的时候呢，一个个都感觉到肚子痛，啊，吐出来就是都是乱七八糟的东西，很恶心的，怎么回事？怎么吃这样？再去开车去找，什么也没有，坟地，啊，才晓得这是碰到鬼了。啊，那么再想想，昨天的时候拿的钱的时候找钱的时候，再拿出来纸钱，那都真的一点都不假。啊，还有一桩事情，他们认识这个人，啊，也就是这个母女两个，喜欢吃海鲜，吃活的，天天都吃活的。啊，母亲死的时候就跟螃蟹一样。啊，没有多久的时候自己也死了，也现这个相。啊，这都是在香港本地发生的事情啊，很多啊。哎，他曾经有个报告，落地一卷录像带。啊，我们那个这个找出来的时候也可以放给大家看看，他讲的全是。啊，这个。几年前亲身遇到的事情啊，那我们现在晓得共业所感嘛，唯心所变嘛，那么大家心都善，都没有恶念，这个世界就变成极乐世界啊。极乐跟我们这个世界有什么差别？一点差别都没有啊，就好像这水结晶一样，那么好的结晶跟那丑陋的结晶在水一样，它没有差别啊，是我们众生的业感。我们居住在这个地方，人心都善，这个世界没有一样不善啊，真的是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啊，会变成极乐世界啊，极乐世界就是人心善，没有一个恶念，诸上善人聚会一处。啊，所以我们的心要不善，念佛也不能往生。啊，那个地方不欢迎你。啊，不能让我们去把他的磁场扰乱了。这他决定不会接受的。那我们的善跟他的善这个频率达到相同。自然就去了啊，这个里头绝对没有迷信的，哎，这个阿弥陀佛啊，极乐世界菩萨的频率，我们的频率达到他的频率一样的，自然就去了，感应道教啊，到这个时候你就常常看到极乐世界，你就常常看到这些诸佛菩萨啊，今天我们看不到，频率不相同啊，好像我们收看电视、收看这个广播，频道不一样，啊，所以你收不到。你的频道把提升的时候，跟他一样的时候就收到了，啊，你就常常看到了。啊，所以懂得这些原理原则呢，与不思议感应，你就不会呀觉得奇怪了。啊，你就知道，哎，这是正常的事情啊！啊，这个一点都不奇怪啊，所以它有道理，它不是迷信呐！啊，所以坚定清净的信心，自然成就一切善法。啊，这个小愿里面有这样不思议的这个果报，没有别的原因。啊，他们的心清净，他们的心虔诚，啊，尤其是生活在那些地区，啊，我们现在一般讲地区比较落后啊，落后有落后的好处，啊，为什么呢？人心地醇厚，还很老实，啊，居住在这些开发的大都市的人。人心不定啊，一天到晚胡思乱想啊，
啊，六根接触的境界的时候，都是充满了诱惑。啊，不如乡下人呐、啊，乡下人虽然生活清苦啊，哎，善意比我们要厚啊。啊，将来的果报不相同啊！哎，住在花花世界，都到山东去了，他们也许都能保持人天两道，啊，他怎么会一样呢？啊，所以小愿这些人的疑难杂症，啊，为什么诵经念佛能得如此不思议的感应？道理就在此地啊，所以这一点都不奇怪呀、啊。啊，那么这个几片光碟，我们也很难得，啊，就是这几位年轻人呢，去访问，啊，把它传播出来，啊，让我们大家从这个影碟上啊看到了。知道有这么多的事情啊，那么诸位如果有假期，你们不是到中国去旅游吗？就可以到山西去做一次访问啊，亲身听他们讲讲这些故事啊，亲自去接触了解这种效果啊，诵经念佛的效果，增长你的信心呐，断除你的疑惑啊！疑，大乘教里头常讲啊，疑是菩萨最大的障碍啊！你对他怀疑，你就得不到感应。所以确确实实一切法从心相生啊，医生跟病人治病啊，早年我在美国的时候啊，这个大概总是有20多年前，我住在达拉斯啊，有一次感冒，同修介绍我去看一个医生，这医生是中国人啊，在美国开业，听说现在他也不在了，已经走了。我那个时候就告诉他，我说医生跟这个病人最重要的要有语言，他同意，他说确实要有语言啊，语言是什么呢？病人信任医生，对他没有怀疑，相信他。哎，而医生也相信，哎，确实能把这个病人治好，彼此互相有信心，这就有感应，啊，他那个药就产生效果。如果病人对这个医生怀疑，不相信他，他再高明的医术都治不了他的病。啊，我说最后的结论是，病是谁治好的呢？信心治好的。他很同意我的看法。啊，这想想是有道理。啊，信心治好了病啊。所以这个医生呢，看医生，你相信哪个医生，那个医生就对你有效；不相信，再高明对你没效。啊，所以说，这个。治好病啊，不是医生的，是你自己的信心的，这个要懂得啊。同样一个道理，事出世间一切法的成就都在信心。华严经上讲啊，信为道源功德母啊，啊，长养一切诸善根呐、啊。啊，世间人干恶事也是有信心的。他要没有信心，他坏事也干不成功啊！啊，
无论善与无，都是在信心决定。所以欧益大师在这个《弥陀经要解》里跟我们讲心愿心，心讲了六条啊，头一条就是自信。那自己没有信心啊，佛菩萨对你就无可奈何。头一个是自己具足信心，第二才是心他，那个他就是心本是释迦牟尼佛。他给我们介绍的一定没错。第二个心，阿弥陀佛。这心他了。然后底下是心思、心理、心因、心果，举出这六个字啊。自他理事因果啊。这六个字通通是没有疑惑了。完全相信了，这个心愿心，信这一个字，你就有了。所以身心切愿，就能往生。他老人家能不能往生，决定在信愿之有。只要有信有愿呢，你就肯定往生。品位高下了，决定在功夫的前身，就是你念佛的功夫。这功夫前身呢，佛念的熟，真能放得下。这功夫前身里头放下多少，那就是前身的标准。真的身心世界一切放下了，那你的往生就得大自在了。就叫自在往生，想什么时候走就什么时候走。想多住几年也没妨碍。生死自在呀、多住，为什么要多住？得有个理由啊。多住是什么？与这个世界还有一些众生有缘。有缘要帮助他。他还能听你的，还能接受。有缘众生，那你虽然自己这个往生成就了，你也不能去，你要帮助别人。到没有缘的时候就可以去了。没有缘的时候能够接受的通通都得度了，还有一些人不能接受，那就可以走。诸佛菩萨应化在世间，注视时间长短，不是他自己意思，也不是他的业报，而是跟众生有没有缘分，也就是有缘就有感嘛，那佛菩萨就有应嘛，就感应道交，那感要是断了，印就没有了，自然就消失了。这个是诸佛菩萨应化在世间的常理呀。我们念佛人念到功夫成片，什么叫功夫成片？心里面呢只有佛号，除阿弥陀佛之外呀，什么都没有，全都放下了，这叫成片。还有一桩事情没放下了，没有成片。我记得在讲席里也给诸位报告过。有一年过年，我在台湾景美图书馆。有一位老居士过年的时候来拜你，告诉我，法师啊，我什么都放下了，只有孙子放不下。
我就告诉他，我说你也把孙子换成阿弥陀佛，你就成功了。那他心里头真有孙子，阿弥陀佛摆在其次，这个不行啊。啊，所以还是没有放下。你看这放下多难，最难的亲情。最难的是亲情，那你要不肯放下，它就是个障碍啊，你就没有法子往生啊。所以真正觉悟了，真正明白了，你要爱你的孙子，暂时把它放下，到极乐世界去啊，你才能真正照顾到他。那你要到不了极乐世界，你怎么样爱他，你将来都没有法子帮助啊，所以要觉悟啊，要明白，那账要算清楚啊。啊，算错了的时候，两方面都吃亏啊，彼此都遭受重大的损害。那么有这个道理，事实真相我们就明白了。华藏世界、极乐世界是称心善念所感啊。那我们念佛就要注意啊，啊，与自性相应的善念啊，自性相怎么样相应？力、妄想、分别、执着就相应。如果还有妄想、分别、执着，与自信不相应啊，与实相应啊，能不能往生呢？也能往生，生凡圣同居土啊，生方便觉欲土，不能再往上去啊。如果能够把妄想分别执着放下，决定生十报庄严土，那个品位高了。经上常讲的花开见佛啊，到极乐世界就花开见佛啊，不像观经上所讲的凡圣同居土，下下品往生，到极乐世界十二劫才花开见佛，要那么长的时间呢？啊，这个十二劫都不是讲极乐世界，极乐世界没有时间，时间空间都超越了。啊，讲我们这个时间，我们这个时间的时间十二劫，啊，这都很长啊。啊，为什么不在这修呢？我平常讲也讲得很清楚啊，与一切法都不执着了，但是还有分别啊，决定生凡圣同居土啊。啊，如果功夫好的高的，可以生到方便有余土啊，如果连分别也断了，啊，与一切法不分别了，真到了什么，什么都好，啊，心永远保持清净平等觉，就是《无量寿经》上教给我们这个原则，啊，清净平等觉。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当然是自在往生啊，生十宝庄严土啊，啊，这个修行跟禅宗的大彻大悟明心见性
跟教下的大开圆觉是平等的，但是方法呢，经宗的方法殊胜多了，那个宗门教下都不容易啊！啊，净土宗方便呢，容易太多啊！只要你肯放下，啊，真的，善导大师教给我们：万修万人去啊，四徒三辈九品，总在语言不同。啊，我们今天遇的缘非常殊胜啊！啊，所以道场提供这个道场，真正修行道场啊！道场没有金蝉佛寺啊，没有法会啊，啊，就是听经、诵经、念佛啊。那么这个道场人，有一些人毛病习气很多啊，也许言语之间有意无意得罪你了，你受不了了，掉头而去了，下一次不再来了，谁的过失？你自己啊，别人没有过失啊，你自己业障太重啊，你没有福报啊，啊，你还是糊涂啊，没觉悟啊。真正觉悟的这个道上人怎么样欺负我啊，故意给我为难，给我罪受，这里有道我什么都受啊，我也不离开啊。我记得我曾经跟诸位讲过，我过去在台中啊跟李老师十年的日子不好受啊，那为什么不走呢？走了就没地方学了啊，为了要学到什么得受啊，老师没有赶我走，你们用什么方法赶我，我都不会走啊，我们才能学得成功啊，啊，能忍呢 啊，所以学佛头一个要学什么，忍辱波罗蜜啊，你不能忍哪有成就啊，啊，你学会了之后欺负你的人，给你罪受的那些人，你都会感激他，不会恨他，为什么呢？哎，他让我忍辱波罗蜜修成功了，如果没有他们，我的忍辱波罗蜜到哪里去修啊，你不能成就嘛。啊，布施就是放下，放下自己的烦恼习气啊，持戒就是守规矩啊，是守法，我们才能成功啊！啊，那这样的一个道场，那这几个人找麻烦无所谓啊，啊，随顺一点就好了嘛。啊，他还没有把我赶走嘛。哎，懂得这个道理的人，没有一个不成就的。啊，不懂得的很任性。小小的挫折都不能忍受啊，哎，所以小不忍则乱大谋啊，你还会有什么成就呢？啊，这个要懂得啊。老师，这我从前年轻的时候读禅定宝训看到的，老师要成就那个人呢，是用种种方法折磨他啊，到最后是最后传法传给他，啊，这个大家才晓得。后他看中的这个人，就是叫他修忍辱波罗蜜，啊，他不能忍就算了，就放弃了，啊，他能够坚持忍到底，这个人是法器，啊，一波传给他了，啊，行，那个是真正有智慧呀。有善巧方便，折磨炼人呐！啊，那么韩馆长当年在世，你们也许有人见过他，啊，有很多人告诉我，这个人很难处啊，
你为什么还在此地啊？哎，我就告诉他，我愿意跟天下最难处的人相处，啊，然后什么呢？天下人我都能相处了。如果你说不能相处的话，掉头而走了，哎呦，天下人难处的人太多了，你到哪里去找？找那个那么远殊胜的找不到啊！啊，所以逆境磨练我们，啊，把我们的烦恼习气，啊，这个尘秽，啊，功高我慢，磨得干干净净啊！啊，顺境不生贪爱，啊，逆境不生尘秽，我们的贪嗔痴。就在这个地方断掉，啊，断贪嗔痴，不在这个人事环境里去磨练，永远断不掉。啊，那断不掉，那就是大障碍。啊，所以这个要知道啊。那么三途地狱都是违逆自性，不善念头的感应，此中。没有迷信，诸法实相如是啊！啊，《般若经》上所讲的诸法实相啊，就在我们面前呐！啊，你一定要认识啊！你不能够迷惑啊，不能够啊，把这样殊胜的缘轻易失掉了。那就真正叫太可惜了，啊！要记住，恶人他是来帮助我断烦恼的，啊，来磨我的习气的，啊！善人要小心，不能因为那个善呢当中起了生了贪爱的话，那就完了。所以善人比恶人呢，让人堕落还厉害，哎，都要注意到啊。哎，两边都不沾呐，啊，保持自己的清净平等觉，啊，那你就成功了。啊，所以这个香港这个地方呢，尤其我们这个道场，啊，我们知道现在社会上灾难很多，啊，希望大家人越多越好，共同在这边念佛，啊，在这边诵经，把这个回向给全国，回向给全世界。化解灾难，不要以为这是小事，你要懂得那个这个心里波的那个动向的时候，你才知道这有很不可思议的力量啊！小自己身心健康，这是自己的利益；大众呢，能帮助这一个地区啊，这个世界减轻灾难。真的是自行化他无量功德啊！希望我们同学们认真去做啊！你们要遇到麻烦的时候来找我啊，不要找别人。嗯，好，现在时间到了啊。下面问题是香港同修的提问。许多同修看过山西小院以后，发心持诵地藏经，但无论诵什么经咒，甚至念佛，都会有读音是否正确的困扰。啊，敬请开示。这个山西小院呢，是最近发生的事情，可以说是这个近代的感应篇啊，就是我们当前近代的感应篇。比我们一般读古人感应篇呢更有说服力，就大家看到的时候啊，真的会受他的感动啊。那么这就陈则灵啊、信则灵啊，
你不信它就没有了。啊，那古时候那个感应片也很好啊，你看了那是从前，不是现在的。啊，未必是真的。现在看到这个呢，这现在人都在，你到山区去访问都能看得到他们，这真的不是假的。啊，所以有人就发心要去念地藏经，无量寿经也不念了。这叫什么？见异思迁。啊，山西小院这几篇光碟我都看过，那我全部把它看完了，里面好像有一个还是两个念无量寿经的，也有效啊。啊，这就说明了，只要诚心去念，什么样经咒都有效，啊，都有效的，啊。那么念地藏经呢？地藏经跟这些冤亲债主的感应，就有特别的缘分，啊，鬼神喜欢地藏经，喜欢十善业道经。啊，这我们过去在新加坡就遇到这个事情。啊，陈光别老居士的冤亲债主，啊，附在念佛堂一个同修，这姓什么？啊，杜美玄，啊，附在杜美玄的身上，啊，要求啊听经，他给我们证明。他说老居士真的往生极乐世界了，他们看得很欢喜，啊，不再抱怨了，啊，不再抱怨了，啊，他看到他往生，我们很羡慕，啊，也得到很大的启示，啊，所以也就想学佛要皈依，然后我们给他做了三皈依，要求听经，说听经我们念佛堂常常讲经。他说念啊，不是这个讲堂，他说讲堂啊光太大了，他们受不了啊，所以以后我们就安排在斋堂，斋堂用电视啊，喜欢听什么呢？他就指明的要地藏经，要十善业道经啊，这是他们在鬼地狱道啊跟地藏菩萨的缘就深了，啊，是这个意思。那么现在我们就用这种的方法，啊，你们如果这冤亲债主很多，啊，你不妨呢学山西小院，啊，或者用三个月，或者用半年，啊，足够了，啊，山西小院都没有超过半年。我每天送地藏经给冤亲债主回向，这特别了跟冤亲债主啊调解啊化解啊这个怨恨啊，自己真心忏悔呀，以后不可以再做对不起众生的事情啊，对不起鬼神的事情。你把你冤亲债主化解掉，啊，六个月之后呢，你再恢复念无量寿经、念阿弥陀经呢，还是要求生净土。如果不能到极乐世界，诸位要记住，你永远没有办法脱离六道轮回，那事情很麻烦。啊，所以我们要有很大很大的决心。那么今天呢，发给诸位有一份黄忠昌居士求生净土的发愿文，后面有他简单介绍。这个人就是听我讲经，他受了很大的感动，啊，决定呢要求生净土。那么听说呢，这个。这些年灾难很多，他自己说过，他不想受这个灾难，也不愿意看到这个灾难，
啊，希望在灾难未发生之前他就能到极乐世界啊，所以他闭关，闭关三年啊，念佛，他是止语不说话，就是一句佛号念到底啊，一天听六个小时无量寿经，无量寿经总共听了五遍，从头到尾听过五遍啊，这一句佛号不中断了啊，两年十个月，就是前几天往生的啊，欲知时至，瑞相非常好，火化之后有舍利，有舍利化，我让他们把它捡出来做一个塔来供养啊，塔发的心是给我们念佛人做一个示范啊，看看三年是不是真的能成就，果然成就啊，今天他母亲还给我打个电话，非常欢喜哎，本来人家认为他母亲好像会难受受不了，没想到母亲很欢喜哎，他说他这个小孩啊度了他自己，现在对于念佛有信心了啊，儿子做出榜样出来了啊，我说他不但度他的母亲，他会度很多人啊，所以这份东西我们把它印出来供养大家做参考啊，那么同时呢，这篇东西啊，他这个发愿文把它放在网络上流传啊，让大家呢都能看得到，那、嗯、这是真的，这个才叫真正解决问题啊！啊，如果你真正念到功夫成片，它是功夫成片往生的啊，念到功夫成片，可不可以不走呢？可以，到这个时候，这是要生死自在啊！但是大部分人他会走。那不走是不走，就是他跟这个世界还有缘啊，就是他来弘法讲经劝人念佛，人家相信他，他有这个缘，有这个缘呢多带几个人去，没有这个缘呢哎，自己先去，去了再来，这生死自在啊，啊，这就问题解决了啊，所以对这个世间绝对没有留恋啊，住这个世间无非是帮助一些有缘人啊，能信能理解真正肯干的，这一生决定成就的啊，所以一个道场的兴旺，你看古大德教导我们啊，这个道场的得禅定的人多，开悟的人多，正果的人多，往生的人多，这道场兴旺啊，不是人多、啊、人再多的时候一个都没有成就的，这个道场不是兴旺道场，兴旺道场的时候只要有四种人啊，得禅定者最低的这个等级的啊，那第二个是开悟，第三个是正果，最殊胜的是往生，诸位要晓得往生就做佛了，哎，比那个开悟正果的时候高得多啊！那正果证个阿罗汉，证个菩萨，哪有往生极乐世界殊胜呢？不能比呀、啊！啊，所以往生是第一殊胜，啊，那怎么样才能往生？你看看人家这发愿就晓得了，没有别的，放下了，啊，这个也要靠那个，那就很糟糕了，那你就去不了了。哎，彻底放下啊，心里面毫无牵挂啊，就是一句佛号啊。你看他生病这两年多钟也生过病啊，生病的时候他断食，这个是佛教给出家人的方法啊，不看医生也不吃药啊，断食啊，只喝水断食啊，慢慢的调养，他就自然就好了，啊，他用这个方法，啊，很有效，啊，所以你看他的愿文非常坚定，
一丝毫疑惑都没有。啊，往生的那一天，啊，往生的前一天，啊，他托梦给一个同修，啊，告诉他，就是第二天往生的时间在5点钟之前，下午5点之前。在往生之前的时候，那时候我们正好讲经嘛，我们讲经是4点半开始嘛，他要到香港来感谢，啊，来谢谢法师，啊，到这边来，啊，然后就走了。你看，4点50分就走了，那5点钟之前。啊，欲知实知，嗯，是真的，不是假的，啊，3、4天之前的事情，嗯，啊，那么山西小院的呢，如果念地藏经，我就提供诸位同学，就是3个月。到半年，啊，然后一定要专心求生净土，啊，那你要能够相信，比如说你现在无量寿经念得很熟，就念无量寿经，不必改变，啊，一样的有效，啊，不要怀疑，嗯，啊，第二个问题，就常听人说，在不同的时机，应选择诵持某部经比较有感应，请问？这样是否如法？也如法，也不如法。那怎么说如法呢？对于信心不坚定的人如法，对于信心坚定的人不如法。信心坚定的人，他就一部经一部一句名号。就到底，决定不改变。那如果你没有这个信心呢？你生病要找药师傅，啊，消灾要找地藏菩萨，是不是？是不是？那也如法，不能说不如法，是不是？所以这要看自己啊，这个信心跟愿心啊。所以大家看到这个。山西小院，这些有了感动的时候，你要诵地藏经，我并不反对。啊，所以我告诉你，诵地藏经是化解这个冤亲债主，啊，目标在此地。那你如果是很有信心，阿弥陀佛，无量寿经也能化解。那就不必再找这个麻烦，啊！如果没有这个信心呢，那你还是用地藏经也可以，啊。